后来，即摆是即个沙库拉秋潮的季节，台中后里三丰路边的沙库拉公园，100多丛的沙库拉做花开，真水。济人来看花转卡，阁有人专工穿日本的 kimono， 就是日本的和服来甲沙库拉翕相。樱花开到正暗，游客刷卡来遮行搭，心情对咧照轻松。才到伫咧后里区三丰路边的樱花公园，缤纷花海美丽景致，互大家看到到地拢心花开。一整排的红色、白色、粉色的樱花很漂亮。这座樱花公园是最近中台湾真闹热赏樱花的景点之一，民众免撞去山顶，慢慢收门票，就能欣赏到亲像国外这样水的樱花美景。因为我们之前也有这样的惯例啦，到了有樱花的地方呢，我们就会想说搞怪一下，尤其是把它当成我们是在日本的感觉。粉红啊色樱花随微微啊风摇卡窗花，迷人景色。如果花期大约会开到2月底左右，想要看到水景的民众，就要把握机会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